中共全国人大常委会副秘书长李飞之前抛出所谓的爱国爱港论，引发港人不满。特首梁振英星期日出席施政报告和财政预算案首场咨询会时，遭到大批示威者抗议，要求他立即下台，并斥责中共一再阻挠港人民主普选。多个团体一早到举办论坛的沙田官立中学外示威，要求真普选。政改他未出声就派李飞下来讲，这个特首已经废了武功了。不过当然我们觉得一个废的特首，但都是会作恶，所以我们都是要集合民意去叫他下台。由于今次会场没有后门，梁振英车队被逼走前门，遭到大批示威者的抗议。论坛刚开始，学民思潮、社民联等成员对他喝倒彩。立法会议员梁国雄和社民联成员黄浩明要求梁振英下台，先后被逐出场。有发言市民叫梁振英滚回大陆。这一个不是一个个别的例子，你不是有心无力，你本身就是狼心狗肺。梁振英下台，梁振英下台，梁振英下台，梁振英，你不配做我们香港人的特首，你不是香港人，你回大陆。到论坛尾声，保卫香港自由联盟召集人韩连山和数名学民思潮成员因高举标语抗议，先后被驱逐离场。论坛举行期间，场外抗议行动激烈，学民思潮成员一度企图越过铁马，要求梁振英或特首班代表接受请愿信，与警方发生冲撞。另外，政府宣布下个月7日和8日将分别在港九二地举办两场咨询会。新唐人记者林秀怡在香港报道。